大家好，我是全和平精英8月16号体验服更新了装甲车。当你在白圈外面打信号枪时，就会有一辆装甲车从天而降。那么这辆装甲车到底有多牛逼呢？值得我们消耗一发信号枪吗？本期视频将为你全面分析装甲车的性能。首先，作为一辆车，它的加速能力真的是太差了。这辆车的时速很难破100，在这条道路上加速到70千米每小时需要13.4秒，而吉普车加速到70千米只需要4.3秒，大巴车加速到70千米只需要5秒。所以装甲车真的非常慢，同时它也是一辆船，可以在水上驾驶，但速度更加是超级慢，感觉游泳都比它快，还能扎猛子呢。但装甲车非常的稳，不会像轿车一样容易翻车，不会像蹦蹦车一样容易打滑甩尾。